千年前涅槃之日，被搅得仙缘尽散。只要能让小凤翼回归，我怎么做都可以。这水凝兽来得古怪。我吃了。都是我帮你们找到了火风仙缘，你就得帮我跟这个大坏蛋解开主簿棋。阿英根本就不想做你的灵兽。不愧是只狐狸，尾巴这么快就露出来了。我们现在都是自己人，谁跟他是自己人？我们一起在妖界闯荡，在人间历练，这都不算朋友的话，要什么才叫朋友？此路凶险重重，就看你的缘法和造化了。我不想做什么了不起的人，我就想要逍遥的跟大家永远待在一起。那我就希望，我希望我们能赶紧集齐风影仙人，杀了古晋，夺取火红玉，魔气直通人间，过不了多久世间大乱，祸乱三界，罪该万死。开结界，定能让这三界天翻地覆。阻止他，无心阵法，开！前世已不可追，如今我堂堂的凤凰，半分关系也不想沾上。